队长接下来将会联合执教，共同来培训你们接下来的比赛。但在这个之前呢，队长们需要从你们当中选出四位小组长，组成自己的选手的战队，排名最低的就有可能会被淘汰。那你们看谁觉得自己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就在这里接受队长的面试。哦，可以，这斗志起来了。都是大家很想要的选手的话，你会以什么样的方式去？ 让他加入你的队伍呢？你熟悉的或者你不熟悉的一些队员来一起，短时间内去完成，是 OK 吗？之后的作品的主要呈现，你会是什么样的风格呢？他已经练得非常好了，但是还有很多人还没练熟，这个时候你要怎么规划你的团队？ 这样肯定不好，不会出效果的。你那放个没有意思。接种状态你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投票。本场好的标准，每组分数将由四位队长打出的总分和大使团代表平均分组成。排名第一的小组全员晋级，排名靠后的选手们会面临淘汰的风险。 确实，我会觉得这个主题挺难的，但它确实也是一个主题赛的一个规则。这次要比往届都很难，因为有了一个24小时，还有一个主题的在里边。怎么样的可以利用好他们的这个时间，找到新的一个自己？24小时这个阶段是最考验大家的这个体力跟头脑风暴的部分。 Hello， 欢迎来到火锅海岛，你可以任选其中的服饰进行搭配，一起来感受我们火锅的夏日风俗。好嘞，欢迎来到火锅海岛。哇哦哇哦哇哦！您可以任选其中的服饰进行搭配，一起来感受我们火锅岛的夏日风俗，请。不，我这个挺好，我夏天我就穿这个。好嘞。Good。哎。砰。更对，晒晒太阳。有水吗？没水啊。有。哎呦，真有啊。对不起。我真的，你看看，清的没水的。我真不想。哎，这样更有足足的夏日感。这一招可以啊，我就蹦了一下。这一招还行是吧？这一招可以。可以。我给你拿纸巾，我给你擦了。没事。好了。感动的流露泪。哎呀，真是。哎呀，给一巴掌给一甜枣，真让人受不了。你不能这么说呀。哎呀，夏日啊。哎，够夏日哈。这个。哦，这个可爱。哎呀，我都感觉到海风了。再给你拿吉他来，再坐在那儿，完美。再来一根，拿一水枪，再对着呲。对。你休息的好吗？休息蛮好的，睡到了下午1:30了。哇、你一般习惯早起吗？我特别不喜欢早起。我也是。我只要不早起，我都可以录下来。我 OK， 我是 OK 的。哈，哎，你平时是不是也比较喜欢戴墨镜啊？算喜欢吧，因为我觉得你的脸型戴墨镜还挺……这个眼睛很厉害。Good。哇。可以观想。哎呀，这个设计好啊。Are you happy?
I'm good. 哎 ，Hello 啊，来活了。哎，廖博哥，等久了哈。还是欢迎你来到火锅海岛。你可以任意选择这边其中的服饰进行搭配，一起来感受我们火锅岛的夏日风俗啊！好，我们再来一个有权益的游戏，再来一个很精彩的游戏。好，再来一个有，我们再来一个很精彩的游戏啊！那我先去选一个。对，你可以选个眼镜什么戴戴也可以，这个都可以对吧？那这蛮好看的。你穿的已经挺很海岛风了。我就说我衣服从这选的。你们在拿什么小花呢？我也搞个氛围吧。哎呦呵！哎呦我去，太油腻了。来个草裙，大家。来吧，坐下来聊呗。来吧，哎，挺舒服的这个。根哥，你是打算在这边度假了吗？啊、哦，这样坐还挺舒服的。哎呀，吃点吧。哎呀，调料吧。如此炎炎夏日，再给大家带来清凉一下吧。我们准备了一个刨冰机，大家可以自己尝试制作。就实在没才艺了。啊，哪两个字？很好玩，很好笑，然后很开心。布布的徒弟算是。如果我突然拿起手机。对，感觉又被吓了一次，突然。啊，也可以，然后再问一个淘汰感言。太帅了，这个。特别帅，这个中，头戏来了是不是？就那几个动作，我还错了。说了，就像我们街舞舞台上的一个传统。如果突然间打喷嚏，就是我在想你。这可以啊，你爱的很，感受一下 Rap Machine Crump 的那个脚力到底多大。爱你互相走万象，爱你不跪的模样。不是我不能帅不能起吗？怎么这个动作这么起啊？哇，好不一样哦！哇，我很喜欢舞蹈，我很喜欢跳舞，能给出的能量和氛围。
觉得学到了，而且学得大开眼界，是每一届都是这种画风。所以希望多有这样的机会。啊？哎。我要问师傅。